这是烤肉最动听的声音。今天给大家分享怎样在家里面做老北京的质子烤肉。质子烤肉我们有牛肉或者羊肉都可以，今天我用的是羊肉。我们先把羊肉切成片，然后把姜蓉剁碎，泡点热水。大葱葱白的部分1分为2，切成耳朵片，然后切点洋葱丝备用。羊肉我们加入屏幕上的调料腌制一下。腌肉的味道每个人有不同的喜好，自己在家里面的话随意就好。我们把肉抓拌到起焦粘手，看不见调料以后，加一点点洋葱丝还有葱段，最后淋一圈香油，增香的同时可以锁住调料的味道。接着来点香菜，腌肉的部分就准备好了。一般人的家里都不会有质子，你可以用铸铁锅代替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也可以用平底锅或者烤盘代替。锅一定要烧到非常热，冒烟以后来点底油，然后下肉，这个声音才是烤肉的灵魂。肉全部下锅以后可以稍微翻动一下，然后下入剩下的葱段和洋葱丝。喜欢吃香菜的可以来点香菜，喜欢吃辣椒的可以来点辣椒粉。羊肉刚刚变色以后就可以吃了，这个时候的羊肉是最鲜最嫩的，冬天一定要试一试，祝你幸福。